对，大概1999年的时候，我有一个机会在日本做展览，那也是我第一次去日本。然后就是在那个展览会上，我认识印尼的。那个时候，我们没办法交流，因为没有共同的语言。他不会说中文，我不会说日语。但是呢，看着我的摄影作品，然后再讨论，就是这样开始的。应该说是摄影带给我们的缘分，如果没有摄影，我们没办法交流。然后第二天的时候，我们约了见面，我看了他的作品，然后我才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一个人。当我看那他的作品的那一个瞬间，我想这个可能就是我生命中要找的人，就是那样的一个开始吧，这样的一个开始，对。这个是很有意思的，因为我跟印尼也是因为2个人合作，后面2007年的时候做这个创办三影堂摄影艺术中心的时候，就是最初的一个梦想，就做一个摄影的图书馆。那个时候都是我们2个人的收藏的书，我们有专门的一个摄影的图书馆。那很多这些书其实都是从国外背回来了，我们自己背回来了。当时有500本书，只有500本书，但是都是我们的最爱吧，现在我们已经这个空间已经有12年，现在有5000本书，然后很多机构送给我们，我们非常的荣幸。首先，我这个非常荣幸，这本书25年前的这个作品，我这个也是第一个我的人生的一个被外界所认可的一个作品，作为一个摄影家的身份，就是我拍摄的这个90年代初有很多贫穷的艺术家，就是北漂嘛，然后来北京盲流，然后我也是其中一人，那我用相机来表达，来一个长时间的拍摄他们。这些艺术家是在住在一个三环边上的一个很破的一个村庄，那我们共同生活，一起做作品，所以呢，这个是90年代初，应该说是非常有反叛精神的一些艺术家吧，因为他们很多用身体，包括行为艺术来做作品，那我是其中参与者，对，就是这个东村的系列，这次跟斯泰德先生合作的。这个是说一下，因为我是，我觉得摄影师是太重要、太重要了，没有比摄影师更重要的事情，甚至有时候摄影师会超过展览，我这么认为哈。因为呢，一个书的传播，包括阅读，包括一个书，因为一个展览，它是并不可能永远存在的，但是书它的方式的存在留下来了。你的阅读方式，还有你展览要在这个空间里头去，你这个书到自己的空间里头，你面对面的这个阅读，那我觉得是，这个是非常独特的。所以摄影书，我觉得这一点是它的存在还有传播，我觉得非常的重要。在这里可以做这本书，是我人生最美的。To make a book here with you is the very best experience of my life. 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